这才是修复轮胎界的天花板。在巴基斯坦卡拉奇的这家简陋作坊，他们仅用一些简单的设备，就能将原本已经报废的拖拉机轮胎恢复如新。眼前这台陈旧设备就是用于剔除轮胎胎纹用的。师傅们首先将轮胎固定到设备的钢圈上，在剔除之前，还会利用磨石对这个圆形的刀片进行打磨。经过这种打磨处理，刀片变得非常锋利，从而能够轻松地切割轮胎，就像切割豆腐一样简单。这种切割方式相比传统的剔除方法更为高效，减少了人力和时间成本。在人字花纹部分剔除平整之后，接下来师傅还需要利用打磨机将表面打磨至粗糙。师傅在进行打磨的过程中，需要不断调整轮胎的角度，以保证打磨过程在整个轮胎表面都能够均匀进行。这可以避免过度打磨某些区域，导致轮胎表面不平坦或者失去原有的结构特性。轮胎表面打磨完成后，就可以在上面均匀地刷上胶浆了。为了节省成本，这些胶浆都是他们利用生胶带和汽油香蕉水等混合而成的。虽然他们能省着省，但是他们的钱都是花在刀刃上，用料非常的扎实。他们选用于制作胎纹的橡胶比钢弹的脸皮还厚。这块橡胶会被师傅均匀地粘附在轮胎表面，并利用滚压机将其压实。通过使用滚压机将橡胶材料压实，可以确保胶层与轮胎表面紧密结合，避免出现空隙或分离，从而提高胶层的附着力。在经过半小时滚压处理后，此时的橡胶已经完全贴合在轮胎表面。然而，由于这轮胎重达几万克，所以这时候需要2位身强体壮的师傅合力将其移动到另一侧，为即将进行的高温硫化做准备。为防止在高温硫化过程中防止轮胎移位，他们会将轮胎放置在一个特制的钢圈上，随后对其进行紧固。紧接着，高温硫化的过程即将开始。一个类似贝壳形状的设备打开，这就是用来制作人字胎纹的专用模具。师傅们将轮胎精准地放置在模具内部，并将其锁紧。在模具的密闭空间中，轮胎将在高温和高压的条件下进行硫化，持续3个小时。这个过程是轮胎修复的关键步骤，能够确保修复层与轮胎表面融合，并恢复原有的结构和性能。令人期待的时刻终于到来，师傅们缓缓打开模具，我和我的伙伴们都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修复后的轮胎看起来与全新的没有什么区别，这哪里是翻新，简直是制造啊！这质量感觉再用10年没问题。为师傅们高超的手艺点赞，长按视频3秒送他们免费的3朵小花花。